对女人道歉居然直接倒到了男人的浴室，手指触碰到男人冰冷肌肤的那一刻，男人立马警觉的一回头，就瞧见一位柔媚的像只狐狸精的女人，可他并不认识这只小狐狸精，于是当即气愤的将人甩出去，手上忙着遮挡身子的同时大声咆哮着滚出去。然而江青离竟突然笑盈盈的贴上，轻抚着男人结实的胸膛，程总刚才不小心弄脏你的衣服，人家特地是来给你当面道歉赔罪来的。程总不悦的再次将人推开后，忙扯下一块浴巾围上，你确定有这样的赔罪的吗？在浴室里，江青离立马摆出一副人见犹怜的委屈样，不管是无辜的眼神还是抬头的角度，他可练习过成千上万次，亮成宇定然忍受不了。好吧，既然男人不来，那么就由他主动过去。忽然他猛地将男人窘困的壁咚到墙角，其实我们是大学校友，我可是对学长一见倾心，你就给我个机会好不好吗？刻意拖长的尾音撩的男人顿时心痒痒。就在此时，一阵手机铃声瞬间打破了浴室里暧昧的气氛，程总立马惊醒，再次愤怒地推开这只勾人的狐狸精，走出浴室前还不忘恶狠狠地警告自己滚出去，别让我说第二遍。然而江青离为了这一刻可是费了不少的功夫，就拿刚刚的宴会来说，他假装无意地将一大杯红酒洒的男人一身，而他顺势摔倒在地，对不起，我高跟鞋崴了脚，不如我帮您擦擦吧。此时此刻稍稍有点绅士风度的男人都会第一时间上前将娇滴滴的美人扶起，可这成语偏偏不是绅士。男人烦躁的垂眸瞥了一眼被弄脏的高定西装和手表，就冷冷地丢下一句不用了，转身就准备去他的私人包房清洗下。随着男人无情的离开，江青离瞬间脚也不疼，什么无辜委屈统统没有，有的就只有势在必得的 B 计划。紧接着他用好不容易搞到的房卡蹑手蹑脚的偷摸进程总的包房，不出所料男人正在浴室洗澡，那么他就干脆来段浴室里的强制爱。不过是女人强制男人，都这样的对方居然还有心思跑去接未婚妻夏真乔的电话。不过这电话来的也正是时候，若夏真乔亲耳听到未婚夫的背叛，当场气死掉，就直接省下他不少报复的力气。抱着这个想法，他立马贴到男人的身后，冲手机话筒娇滴滴的大喊了一声，程总你怎么丢下人家吗？说完他抬头舌尖轻舔过男人敏感的耳际，瞬间一阵酥麻感袭上心头，程总顿时表情一滞，下一秒猛地抓住女人不安分的手，直接将人按到床上，随着电话落到两人的身旁。而电话那头的夏真乔顿时急了，阿宇出什么事了？怎么会有女人的声音？避免给自己招来不必要的麻烦，程总干脆单手死死按住狐狸精的嘴，朝手机回复说自己没事，没有什么女人，是对方听错了。然而江青离可不是外表上看上去那般柔弱听话，被捂着嘴又如何，他照样可以用舌尖诱惑男人的手指。男人这下是真的动怒了，就没见过这么不知羞的狐狸精。他匆匆挂断电话后才放心的松开了手，江青离这才能大口大口的呼吸，就差那么一点点他就大仇未报身先死了。缓了缓气息，他继续作妖的用指尖轻轻划过结实的胸膛，我看程总好像不太好解释了，怎么办呢？忽然男人眸光一闪，一把抓住女人的手腕，似笑非笑的反问该怎么办。江青离见机不可失，大胆的攀上男人的脖梗，明目张胆的挖起仇人的大靠山，解决不了问题干脆就解决掉有问题的人，不如换个女朋友。宽厚的手掌顺着女人的大腿一路向上游走，突然男人玩味的勾唇一笑，直接连人带衣服粗暴的扔出房门，房门砰的一下暴力关上，气得江青离火大的抱怨道，夏真乔什么眼光，居然找了这么一个油盐不进的狗男人做靠山，既然舅舅不好勾搭，那么就勾搭舅舅最疼爱的外甥唐一阳，一个年轻爱玩的花花公子，他竟然闯进陌生男人的浴室，还将男人壁咚到墙角，玩起了浴室强制爱。然而被扔出房的一周后，他竟顶着外甥女友的身份，拉着男人躲在洗手间玩起了禁忌之吻，怪谁呢？要怪只能怪程宇这个做舅舅的油盐不进。那么江青离只能选择曲线诱惑，先从程宇的外甥唐一阳下手，一个年轻爱玩的花花公子，仅仅用了短短的一周，江青离就凭借着单纯白莲花的人设成功上位。在今天这个特殊的日子，他就要用外甥女友的身份继续诱惑程宇。包厢门被打开的一瞬间，他一眼就注意到和嘈杂四周格格不入的身影，从程总震惊的眼神和微微一颤的手，他知道男人不仅看到了自己，还认出来了，不错的开始，看来对自己印象还挺深刻的。紧接着他乖巧的跟着男友走上前打招呼，程先生好。话音刚落，唐一阳顿感诧异，小女友是怎么知道自家舅舅姓程的？面对这个问题，江青离一时间不知如何解释，其实他的内心是慌乱的。此时程总带着嘲讽意味的抢先替他解释道，想攀唐家的高枝当然要先查清楚祖宗八辈，你说是不是啊？然而恋爱脑的唐一阳一听立马就不干了，连忙挺身而出维护自家小女友，小离不是那样的人，肯定是我之前提起过的，这是连我自己都忘了，但是小离却记得我说过的每一句话。同一时间，江青离硬挤出几滴委屈的泪水，怯生生的点头表示认同，小离你别介意，我舅舅其实平时不是这样的，我没事，我先去个洗手间。他梨花带雨的可怜样瞬间激起唐一阳强烈的保护，要不是女友阻止，估计连女厕所都要跟着一块去，江青离当然不会同意跟着，因为某人肯定会来。于是他慢条斯理的在洗手间边补妆边等人，
他算准了程总会来找他，可没想这男人竟然如此粗暴，直接将他的手反扣在身后，还将他按到了洗手池的台面上。听到程总严厉的警告道，劝你主动离开我外甥，否则我会让你好看。然而江青离却一点也不害怕，反而挣脱开男人的钳制后，居然主动用裸露的后背在男人的胸前蹭了蹭，娇柔的反问是不是吃醋。程总烦躁的将人一把举到冰凉的台面上，正准备继续威胁，可没想这个姿势却意外给了他的脚一个可乘之机。只见他不安分的脚顺着男人的小腿一路向上滑行，还用膝盖按了按男人紧俏的臀部。趁对方微愣之际，他肆无顾忌地攀上男人的肩膀调侃道，原来学长不喜欢浴室play，喜欢洗手间play啊。程总瞬间微怒，捏起女人的下颚，咬牙切齿地再次警告其适可而止。然而江青离却笑容灿烂地提出交换条件，只要你做我男朋友，我保证立马离开你外甥，一个男友换一个男友如何。忽然听到一阵敲门声和唐一阳的声音，小林你在里面吗？程总顿时惊得全身僵硬，连大气都不敢喘。可门外的唐一阳因没有听到回应更急了，喊女友的声音喊得更大声了。而江青离忽然眸光一闪，扯着嗓子朝门外喊了一句，一阳我在这。刚喊出口竟然被男人凶巴巴的捂住嘴，硬是发不出一点点的声响。现在程总是骑虎难下，只能强忍着怒气低声让他先将外甥打发走。江青离点头同意了。然而就在男人松开手的一瞬间，他竟突然猛地一下拽过领带，吧唧一下吻上男人冰凉的薄唇。而程总的手竟不受控的抬起，很快又停在虚空中，用尽全力克制住欲念。片刻后，还是江青离主动结束了这个吻，还像一只偷腥成功的小猫一般食髓知味的舔着唇瓣。程总顿时怒意更盛，正准备发火，却被他奋力的推到门后。就在此时，生怕女友出事的唐一阳一脚踹开了洗手间的门，仅仅一门之隔，一边是刚被外甥女友强吻的舅舅，而另一边是担心女友的恋爱脑外甥。门后的程总丢给女人一个敢说出去就死定的刀眼。江青离忽然勾唇一笑，害羞的让唐一阳帮忙去买包卫生巾。说话的同时，他用力的将门往后推。果真，唐一阳被打发走了。可程总却因鼻子被门撞的老疼想叫，却又怕被听到不敢出声，只能愤恨的咬紧了牙，硬生生忍着。这时，夏真桥的查岗电话忽然打来，江青离凑上去，学着那些绿茶的口吻说道：“有这样天天轰炸你的女友，一定很累吧？如果我是你女友的话，肯定不会这样做，我一定会比她更懂得珍惜你。”程总顿时被这种毫不掩饰的茶言茶语气得太阳穴突突直跳，与其被这狐狸精没完没了的纠缠，不如约明晚八点一次性谈明白。江青离一听立马爽快的答应后，心里得意的很，真是电视剧里的绿茶手段好使得很。男人吗？又不是唐僧，这不就上钩了。他竟拉着男友的舅舅躲在洗手间私会，仅仅一门之隔，一边是刚被外甥女友强吻的舅舅，而另一边是担心女友的恋爱脑外甥。他游刃有余地游走在两个男人之间，在白莲花和狐狸精之间来回的切换。江青离刚红着小脸和男友表示不用送，自己回去就可以了。这善解人意的小模样是唐一阳在众多前女友身上从来没见过的，不过他作为男友仍坚持帮忙去叫了辆车。然而男友一走，柔弱小白莲立马秒切成妩媚的小狐狸，用口型无声地提醒程总明晚见。程总顿时眼底阴沉，烦躁地挑了挑眉头。今天对江青离来说是一个特殊的日子，因此他不愿多做逗留，反正他目的也算达到了。他笑眯眯地和男友拜拜后，脸上的笑容瞬间敛起，眼含泪光地催促司机快点开车，自己要赶去给姐姐过生日。漆黑的墓园幽静的只能听到滴滴答答的雨声。今天是姐姐江月城的生日，他一如既往地送上姐姐最爱的百合花。姐姐有着这世上最美好的灵魂，可结果呢？夏真桥不仅造姐姐的黄谣，还买通校方诬陷姐姐是杀人凶手。坠楼前明明是被夏真桥约上天台的，可警察因忌惮其未婚夫成语，竟连查都不查就用自杀匆匆结案，换谁能咽得下这口气？杀人凶手夏真桥，其未婚夫成语，他发誓一个都不会放过。忽然他愤恨的情绪被递到面前的臭豆腐打断，秦书赫温柔地将手中的一份臭豆腐递了过去，而另一份则摆到了墓碑前，眼眶微微泛红，嗓音幽沉的喃喃着，每年月城的生日，你们两姐妹宁愿不吃蛋糕，也要排老长的队去买陈记的臭豆腐。这话瞬间勾起江青离记忆中最美好的回忆，泪水竟不自觉地汹涌而出，混合着打在脸上的雨水落下。片刻后，他轻声向姐姐道了一声生日快乐，就打算先行离开，留秦书赫陪姐姐说说话。转身之际，忽然听到身后传来秦书赫的声音，小离趁现在还来得及，收手吧，我想如果月城还活着，他也希望你能像以前那样洒脱快乐的生活，而不是为了那群人渣搭上你的一辈子。然而江青离突然转头，语气异常坚定地回复说，如果我姐能活过来的话，我立马收手，否则我定要那群混蛋付出痛苦的代价。说罢他则大步流星地离开，冒着冰冷的雨水正式踏上他的复仇之路。他诱惑仇人的男人居然诱惑的玩疯了，从浴室中的强制爱玩到洗手间的禁忌之吻，现在直接杀到男人的公司。他索性正儿八经地来段监控下的暧昧拉扯，是不是很刺激？没办法，之前他都使尽浑身解数了，成语这男人居然还这么狗，昨晚害得他傻傻地等了整整三个小时。原先他还以为狗男对恶女是一往情深，才会放任其狐假虎威害死他姐姐，不过昨晚他无意中听到程总竟然对电话中的夏真桥低
而且还只是两年制的函授。听到男人淡淡的道出他的背景资料，他不禁紧张的呼吸一滞，暗暗猜测这男人不会已经查到了些什么吧。顾及先稳住，于是他忽然微微歪着脑袋，佝偻高嘴角，嘿嘿一笑，学长这是例行调查，还是说只对我一个人最特别？他身体微轻的同时，轻浮上男人的肩膀，还朝其敏感耳机的位置缓缓地吹了口气。程总的身体竟不受控的一僵硬，紧接着立马侧身甩开，你当初明明有更好的选择，为何偏偏选择我的母校？而且连硕士学位都放弃了。男人话说到一半，突然顿了顿，轻轻抚摸上他的秀发，用自信而又低沉的声音继续质问：所以你是两年前就打定主意搞我了？为了我手上的竞标项目，我说的对吗？而江青离却眨巴着水汪汪的大眼睛笑了，他就喜欢这种迷之自恋的男人，因为
着男人的西装往上攀，松开领带的同时用指尖轻刮过男人滚动的喉结，下一秒他突然勾住男人的脖颈，干脆半个人都挂在对方的身上。你就是我想偷走的机密哦。程总复杂的神色在眼瞳中一闪而逝，劝你收敛点，这里有监控。小小的监控对江青离来说算什么，他要的就是监控。忽然他再次猛地一拽男人的领带，猝不及防之下程总被拽得重心不稳，于是连忙用双手支撑在女人的两侧。监控中瞬间出现了一副引人遐想的画面，此时江青离双眸如桃花般流转，我今天可是特地涂了玫瑰味的口红，你确定不想尝尝看吗？说完他牵引过男人的手指，男人的视线竟不自觉地停留在女人的唇瓣上，想抗拒却忍不住又渴望，还鬼使神差地来回摩挲了起来，手指忽然被女人舌尖轻舔了一下，微微一颤。江青离自然很快就捕捉到程总敏感的反应，还愉悦地笑出声，承认吧学长，你刚刚看到我的时候心里很开心，其实你的身体渴望我。程总顿时羞愤了，毫无说服力地反驳自己没有，可脸颊却很诚实地微微泛红。他竟然顶着外甥女友的身份诱惑起男友的舅舅，他有什么坏心思呢？他不过想借着接近舅舅的机会向其未婚妻报仇。明明江青离都感觉到程总对他动了情，可这男人就是嘴硬的反驳说没有，甚至还不耐烦的下令让他滚蛋。江青离顿时有些急了，这怎么能行呢？这个电梯小姐的实习工作可是他拜托男友唐毅阳好不容易通过王主管的关系才塞进来的，可没想程总居然连工作十年的王主管都当场开除了。看着王主管为了工作追在程总身后，嘴上还不停地哀求着再给他一次机会，然而程总却丝毫不为所动。你已经不是第一次利用职务之便擅自安排人进公司了，你自己主动离职公司会给你补偿的。可江青离对男人冷血铁腕的作风顿感冒火，于是他立马跳出来表示自己愿意主动辞职承担所有的责任，希望不要牵连到其他的人。程总竟冷冷地丢下一句，你们两个人都被辞退了，说完就大步离开礼宾部的办公室内。几位同事听说后忙围上来替王主管打抱不平，明明是唐少安排其小女友混进来的，凭什么要你离职？忽然有人想到他们同事钟子晴可是程总未婚妻的闺蜜，于是让其帮主管去找程总说说情。然而钟子晴可不想烫这滩浑水，不管是唐少还是程总，他哪边都不想得罪，也得罪不起，因此他气愤地将矛头对准了江青离。这都要怪那只狐狸精，自己想攀高枝才连累我们礼宾部的。果然同事一听立马点头附和，不知何时一个人影站到了两人的身后，
这人正是江青离，他还故意将两人用力地往两侧推了推，他则淡定地从中间走过，冷笑地自我介绍说：“大家好，我叫狐狸精，就是你们刚刚在骂的那只。”钟子晴立马被他嚣张的态度气得发火，不顾主管的劝阻，破口大骂道：“你害得王主管丢了工作，居然还有脸到这里来，果真是没脸没皮的狐狸精。”然而江青离却淡淡地解释自己会调到不用面试的保洁部，看来你没抱牢唐少的金大腿啊。这公司到底还是程总说了算，识相的话就赶紧麻溜的滚蛋。一而再的嘲讽将江青离心底的惭愧感瞬间打散，他干脆也不装什么狐狸精什么白莲花，主动流露出他桀骜不驯的真性情。他毫不客气地回怼了回去：“你说的对，我会努力当上总裁夫人。”钟子晴顿时被气的话都差点说不利索了：“你不要脸，程总的未婚妻可是我闺蜜，夏氏集团的千金夏真乔，你算什么？”淡定地看着对方像一只跳梁小丑一样骂骂咧咧，江青离忽然玩味的勾唇一笑，心想闹吧最好闹到夏真乔面前去，不然总是自己一人在唱独角戏实在是太无趣了。傍晚下班后，程总还正奇怪怎么有人会在这个点打扫男厕所，保洁部正常都应该下班了才是，迎面就撞见穿着保洁制服的江青离，正一手扶着拖把一手拎着桶。江青离看到男人立马笑容灿烂地打着招呼，可程总却震惊的有些愣住了，随即男人立马摆出教训手下的严肃态度：“我让你走你听不懂是不是？再说你拿着名校的文凭就是为了来这刷马桶了吗？”为了复仇，他居然诱惑起仇人的未婚夫，甚至不惜抛下硕士高材生的脸面，在男人的公司做起了保洁。谁想他只是正儿八经的洗个厕所，进击的男人差点强了他。原来今晚下班时间后，程总竟然无意中撞见正在打扫男厕所的江青离。他原以为江青离只是为靠美色走捷径的拜金女，然而当他无意中瞥见对方脸上手上都有明显的擦伤，他不禁有些疑惑：这女人真的只是为公司机密才赖在自己身边吗？可下一秒，江青离忽然开口说道：“学长若是忍不住，可以去隔壁的女厕所。”反正上一次我们听到这话，程总瞬间脸色一黑，他受够了这只狐狸精没完没了的诱惑，还时不时的提到那些大胆又尴尬的事，于是他烦躁的将人举到洗手台上：“江青离，我告诉你，你这样用钱就可以打发的玩物我见得多了，所以你适可而止吧。”很抱歉，在他江青离的字典里就没有适可而止四个字，他只知道有仇尽快报。于是他忽然勾上男人的脖颈，还用鼻尖蹭了蹭男人的脸颊：“学长，你是不是忍得很辛苦啊？让我来帮你解决下胜利需求吧。”程总听到顿时愣住了，清冷的双眸竟不由得染上淡淡的情欲。同一时间，江青离纤细的手指竟顺着男人的身体一路向下游走，可没想这次男人居然没有阻止，还不受控的咽了咽口水。眼看就要到达某个敏感部位，江青离突然跳下洗手台，俯身高举起马桶刷：“学长，我立马帮你刷出一个小便池来。”程总这才意识到自己被耍了，顿时恼怒的眼珠子都快瞪爆。江青离猛地将脸凑近，近距离欣赏着男人的怒容，心中窃喜骂自己是玩物是吧，被玩物戏耍的感觉如何。然而程总忽然恼怒的将人拽到最里面的隔间，随后狂暴的往马桶上一扔，捧着女人惊慌的小脸，为了扳回一局不惜恶言警告道：“你真以为我不敢把你怎么样吗？”很快，江青离稳了稳情绪后，立马扬起明媚的笑脸反问道：“学长，能让我见识一下你说的怎么样吗？”说话的同时，他竟主动用腿蹭了蹭男人的大腿。程总的手竟不自觉地从女人嫩滑的脸庞沿着精致的锁骨向下，忽然听到唐一阳焦急的喊声：“小林你在吗？”程总瞬间惊醒，慌忙整理了下衣服后朝外大步走去，正好撞见来寻女友的外甥：“舅舅，你看到小黎了吗？”程总被问得心里阵阵发虚，眼神闪躲的不知如何回答。就在此时，隔间里突然传出重物落地的声音，唐一阳立马冲了进去，就看到女友正昏倒在最里面隔间的地板上，而地上正躺着一瓶被打翻的清洁剂。他瞬间脑袋一片空白，不知该做些什么。还是随后进来的程总立马反应过来，可能是清洁剂中毒了，于是赶忙吩咐外甥开窗通风，再打电话叫辆救护车。见唐一阳想也不想的跑去开窗，他瞬间无语：“大外甥，你倒是先将人拖出去再开窗啊！”无奈他只能将人抱到外面。然而还没走几步，怀里的江青离竟然调皮的睁开了眼，还背着男友给程总来了个感谢吻。接连被同一个女人耍了两次，程总顿时气得脑门疼。然而江青离却呵呵一笑，手还不老实的从男人的后背一路向下游走，最后拍了拍男人紧实的臀部：“你不怕我现在就把你扔下去？你舍不得的，况且还有唐一阳在呢。”江青离刚得意不过三秒，就被狠狠的扔到了地上，疼得他在心里狂骂狗男人三百遍。而唐一阳听到声响后，连忙紧张的跑上前抱着女友心疼了好一会。此时江青离以熟练的秒变柔弱小白花：“抱歉给程总添麻烦了，我一定会干好保洁员的工作的，只要能留在。”话说到一半，他忽然顿了顿，直到瞧见程总紧张的抿了抿唇，他才满意的勾了勾唇角，继续往下说道：“只要能留在唐一阳的身边，我做什么都愿意。”程总闻言顿时眼神阴沉，冷
冷冷的下令让其明天到秘书处报道。楚楚可怜的小白莲是他，大胆妩媚的狐狸精还是他。他一边扮演着外甥柔弱的小女友，一边诱惑起男友的舅舅，甚至背着男友主动献吻。不想自家大外甥被耍得团团转，程总顿时眼眸阴沉的宣布让江青离到秘书处工作，这样方便随时监视他的一举一动。谁想到头来竟然让这只狐狸精更加的肆无忌惮。就在刚刚一回到办公室，程总立马沉声吩咐陈助理，以后务必密切盯着江青离的一举一动。交代好后，他无意中瞥见桌上的护手霜，据说那是国外效果很好的最新产品。踌躇了片刻后，他犹犹豫豫地让陈助理顺带将护手霜转交给他，并让其好好收一收身上消毒水的味道。他虽没有指名道姓，但是陈助理立马猜到说的是江青离。在同事们的议论声中，江青离抱着一箱私人用品出现在秘书办，而那只护手霜特地被他放在最显眼的面上，说他是妖艳的拜金女又如何，这些无聊的女人他不屑于动手。他今天要对付的人是夏真乔的闺蜜钟子晴，一个胸小又无脑的女人。果然钟子晴趾高气扬地将他拦住，还质问他的护手霜哪里来的。江青离顾显出心虚的模样，支支吾吾地回复说是自己买的。而钟子晴一听则得意极了，音量不由得提高了几分，这可是上周才在北美市场刚推出的新品，程总的未婚妻恰好送给了我一盒，我可不记得有分给你一支，难不成这是你从我这里偷走了吗？钟子晴自认抓住江青离的把柄，态度愈发的嚣张，引得周围的同事纷纷侧目。江青离立马改口解释自己没有偷东西，这是朋友送的。可钟子晴却不管不听，一口咬定他就是个小偷，甚至当场将他手中的纸箱狠狠地甩到地上，美其名曰要检查还有没有脏物。江青离立马惊呼一声，紧接着飞扑到地上，只顾拾起一张大红色的宣传单，伤心欲绝的样子好似丢失了什么宝贝。钟子晴立马觉察到这怪异的反应，出于好奇，他飞速抢过宣传单一看，他顿时愣住了，那是程总在大校友会发言的宣传照。他瞬间气愤的暴跳如雷，他这只狐狸精攀上唐少还不知足，居然还想勾搭程总。众人顿时哗然一片，没想到小姑娘年纪轻轻居然会做这种事，就是就是，实在太不要脸了。在同事们的指责声中，江青离就像委屈巴巴的小可怜，双眼含泪，还紧紧地抱着宣传照，他在等等某人的出现。终于办公室的喧闹声成功引来了程总，钟子晴赶忙急不可耐地抢先告状，他偷了夏姐从国外送给我的护手霜，人赃俱获，够报警抓人了。就是现在，江青离眼眶中委屈的泪水瞬间汹涌而出，怯生生地为自己澄清，我真的没有偷，是钟子晴因来抢我很重要的东西。说完垂眸凝视着怀中的宣传照，同一时间程总的视线不自觉地移到照片上，待看清照片上的人居然是自己时，男人顿时瞳孔一震，随后则冷冷地开口，那只护手霜是我让陈助理转送给他的，你为了一只护手霜查都没查清楚就在办公室胡闹，自己去人事部办理离职手续。男人冷眼一扫，钟子晴心底瞬间泛起一丝恐惧，求情的话硬生生地憋回到肚子里。处理完闹事人之一，程总刚准备宣布对江青离的处理决定，然而无意中扫到他刚刚蹭出血的手时，男人竟然脑子嗡的一下空白，甚至还不受控的后退了几步。幸好陈助理立马猜测到原因，赶忙将人扶住，还贴心的提醒现在是电话会议的时间。程总这才不失体面的匆匆离开，留陈助理善后。刚回到办公室的程总还没从晕血中缓过劲，就接到未婚妻夏真乔兴师问罪的电话。他本就对这个女人极不耐烦，现在更是懒得搭理，于是径直挂断了电话。他抬眸的瞬间，无意中瞥见门外居然有人在偷听，想也不用想，全公司这么大胆的人只有一个，那就是江青离。而门外的江青离察觉到自己被发现了，干脆大大方方的推门而入，很明显他特意精心打扮了一番，还喷上玫瑰味的香水。然而程总却只是愣愣地注视着他那只受伤的手，察觉到男人的视线，江青离立马连蹦带跳的凑近，还笑呵呵地表示自己的手已经没事了，绝对不会耽误自己端茶倒水。忽然他单膝蹭了蹭男人的大腿，一下就跳进其的怀里，娇柔地挑逗道，要不要试试我的特殊技能呢？她竟然大胆地闯进男友舅舅的办公室，还明目张胆地挑逗了起来，一脸柔情地窝在舅舅的怀里，要不要试试我的特殊技能呢？然而程总却脸色一沉，冷冷地质问钟子晴的护手霜是不是你拿的。江青离表情顿时一滞，随即立马露出一副委屈巴巴的无辜状，这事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刚刚为了抢回你的宣传照，我可是手都受伤了呢。可怜的小模样换其他男人早就被迷晕了头，但是程总却丝毫不为所动，打开洗手间门口的监控录像，只见监控中早上钟子晴拿着一瓶护手霜进了洗手间，25秒后穿着保洁服的江青离恰好从洗手间出来，仅过了短短的5秒钟，子晴就找不到护手霜了。待播放完监控录像，程总继续追问赖在自己身上的狐狸精，前后中间都没有其他人进出过洗手间，你还敢说这事和你一点关系都没有？没有，学长若是不信的话，可以亲自来搜我的身了。说罢他自信满满的倚靠在办公桌旁，
还摆出一个能更好凸显身材的姿势，而程总沉思了片刻后，立马反应过来自己被利用了。这女人居然利用自己除掉钟子晴，忽然她猛地起身，步步逼近。你早就知道钟子晴是夏真乔的人，所以你费尽心思演了这么一出戏，你到底图什么？见江青离默不吭声，他突然抬起女人的下巴，双眸蓄满浓浓的寒意，强势的威胁道：“再不说实话，我就摘了你的下巴，让你的脸蛋变得比丝瓜还要长。”其实程宇的反应，江青离一点都不意外，他早就听闻这人精明强势的很，无权无势的他，既然敢借对方来向其未婚妻复仇。 自然是提前做好了万全的布局。这一局，他江青离稳赢。此时他就像一只被惊吓的小兔兔，面上柔弱的哀求：“实则用语言继续诱惑，学长轻一点点，你不心疼吗？人家好痛啊！”就在此时，陈助理突然敲门而入，一下就撞见了这不可描述的画面。哇靠，这是自己一个小助理可以免费观看的吗？助理脸红的撒丫子往外扯。程总立马焦急的大喊回来，唯独江青离一人偷着笑。江助理喊回来后，程总战术性的轻咳了两声来掩饰尴尬。刚刚其实我是在问护手。 双的事情，秉承着老板的私事少问的原则，助理强忍下蠢蠢欲动的八卦之心，转而正儿八经的禀告说：“刚刚保洁员在洗手台底部缝隙处找到了一瓶护手霜。”从外包装看，应该是钟子晴的。程总听后，脑海忽然闪过一个念头：难道这也是江青离算计好的吗？于是，在助理离开后，他试探性的询问这件事到底是不是。话都还没有问完，突然江青离哇的一下拍着桌子大哭了起来：“我这么喜欢你，你怎么能随口污蔑人家？”程总哪里见过这阵仗，顿时被惊得傻了眼。 谁敢相信一个大胆到敢闯陌生男人浴室，主动献吻男友舅舅的小狐狸精，居然会突然像个孩子一样不顾形象的嚎啕大哭？程总顿时被整得怀疑人生。这刚刚自己有说了什么过分的话吗？好像并没有。之前钟子晴诬陷江青离偷护手霜，自己不仅帮忙澄清，还将钟子晴开除了。现在只是觉得整件事有些奇怪，就随口问上一句。 其他什么话都没说，怎么就哭上了呢？程总的第一反应就是先捂住女人的嘴，同时凶巴巴的警告道：“闭嘴！你想把整个办公室的人都引过来吗？”垂眸见江青离双眼含泪的点点头，宛如受了天大委屈似的。他不禁低下一点五颗大冷汗，生平第一次怀疑起自己的强势手腕是否正确。随之，他的心底涌起莫名的愧疚感。他立马挪开捂着嘴的手，然而江青离却勾唇一笑，突然猛地拽着男人的衬衫，正准备吻上去，可程总已经对他的突然袭吻产生了条件反射，脑子都还没 反应过来，手却已经飞速挡住。但江青离可不管这些，干脆重重的吻了一下男人的掌心。美其名曰补偿，程总瞬间表情一滞，自己就该知道他就是一只小狐狸精。刚刚还愧什么舅，男人刚准备再说些什么，一阵手机铃声突然响起，江青离很是自来熟的主动将手机递到男人面前，用一副乖顺的小模样强行打断了对方的训话。程总瞥了一眼来电的是母亲，就深吸了一口气后，没好气的交代江青离明天跟自己去见一个重要的客户，具体细节找陈助理对接。随后就匆匆让 让其出去，带人走后，他才接起母亲的电话。一接通就传来一通噼里啪啦的臭骂：“阿宇，你到底是怎么回事？你怎么能跟真乔吵架了？你要我和你爸怎么面对下家？你又怎么面对？不用听他已经知道母亲后面会说什么了。他的眼眸瞬间暗淡无光，自己明明厌恶夏真乔，却还是因为当年的那件事语气定了婚，甚至任由对方在自己的公司安插眼线。怎想一次次的妥协让步，换来的却是对方的步步紧逼。他气愤的攥紧了拳头，无奈烦的强行结束通话。忽然，他垂眸愣愣的注视着自己的手，只见宽厚 手掌中赫然显示着一个女人的口红印，她不自觉的勾唇一笑。这只小狐狸精满嘴的谎话，唯独一点却是不争的事实。她的唇很软很甜，还带着淡淡的玫瑰花香味。第二天，某酒店包厢，程总单独带着江青离接见欧洲顶级人工智能的专家杰森博士以及他的小女儿杰西卡，而他的任务就是在谈合作过程中照顾好杰西卡。当当当当，江青离连忙笑眯眯的亮出提前准备好的小礼物。程总，你就放心吧，我最会哄小孩子开心的，你就专心负责搞定博士，而我就负责搞定 他女儿程总闻言，立马投去一个赞赏的眼神。没一会儿，满脸络腮胡的博士推门而入，还带着一位穿着改良汉服的萌萌小可爱。程总连忙起身，热情地迎上前，用中文和博士寒暄了几句。而杰西卡则愣愣地望着笑盈盈的漂亮姐姐。片刻后，杰西卡终于克服陌生的恐惧感跑上前，还兴奋地拉着江青离的手，用英语夸她好漂亮，却遭到博士的制止，说这样太失礼了，应该用中国的礼仪打招呼才是。杰西卡乖巧地哦了一声后，则笑眯眯地朝两人做了个四目四样的拱手礼， 还脆生生的用英语自我介绍说：“你们好，我叫杰西卡。”虽有小意外，可最让程总感到惊讶的是，小狐狸精居然会说一口流利的英语。只见江青离蹲下身子朝呆萌的小可爱，温柔的用英语回复道：“礼尚往来，我也用你们的礼仪和你打个招呼好吗？”说罢，他缓缓地抬起杰西卡的小手，行了一个标准的吻手礼。
他使尽浑身解数接近仇人的未婚夫，不管是洗手间禁忌之吻，还是办公室挑逗，男人却像一名修行的苦行僧一样极力拒绝。他还以为会有多难搞呢，谁想一个小孩子玩的水晶音乐盒就能吓得男人直接倒进他的怀里。原来只是外强中干的软脚虾，害得他为了博取男人的好感，就差那么一点点就打破了他无脑狐狸精的人设。今天江青离首次在程总面前展示出他一口流利的英语，还热情地邀请博士的小女儿一起去酒店大堂参观东方文化的展品，这样程总就能专心地和博士谈合作。而杰西卡在爸爸的影响下一直对神秘的东方文化非常感兴趣，现在一听有展品可以看，小可爱立马兴奋地吵着现在就去。江青离征得杰森博士的同意后，则一手拎着礼物袋，一手牵着杰西卡离开包厢。而程总和杰森博士正在商谈智能合作的时候，隐隐约约听到有人在弹古筝，琴声清冽，琴思幽怨，杰森博士的注意力瞬间被深深的吸引住。程总见状干脆提议一起出去看看，于是两人循声走到酒店大厅的一角，远远就望见江青离正端坐在一架古筝前，随着纤细的手指熟练的在琴弦上上下翻飞，清冽的琴声如一弯清泉缓缓的流淌而出，沉浸在旋律中的江青离就像换了一个人似的，少了平日的妩媚，却多了些宁静和优雅。一曲结束，杰森博士忍不住拍手称赞的同时，程总却震惊的呆愣住，没想到一个只会勾人的狐狸精居然会弹古筝。而杰西卡一看到父亲，立马举着礼物蹦蹦跳跳的上前炫耀，这是漂亮姐姐送我的漂亮音乐盒，好看吗？只要女儿喜欢，父亲肯定高兴。此时江青离微笑的上前解释说，博士去年荣获专利创意的是智能乐器，程总非常看好这一块的前景，因此今天特地选择了这一支音乐盒。说完他还不忘丢给程总一个得意的小眼神，怎么样，给足你面子了吧？虽然程总有些看不惯他嚣张的模样，可没傻到当面戳破，反而用亲和的语气询问杰西卡是否喜欢这个礼物。杰西卡连忙将音乐盒举得高高的，奶声奶气的回复说很喜欢。程总瞬间有些恍了神，而偏偏就在此时，杰西卡打开了音乐盒的开关，水晶玻璃罩瞬间响起了悠扬的旋律，罩内还飘起了雪花。一瞬间程总竟然奋力瞪大了眼，身体因为极度的恐惧而站立不停，突然脑袋嗡的一下发黑，整个人居然不受控的摇晃了起来。江青离察觉到情况不对，立马焦急的小跑上前将人扶住，但很快程总还是陷入了昏迷，迷迷糊糊中他似乎又回到了那片雪地，还有雪地上用鲜血写的 SOS， 那种绝望惊恐无助的感觉压得他快喘不过气来。突然他猛地惊醒，发现自己的衬衫居然大拉拉的敞开，同一时间守在一旁的江青离觉察到动静，忙凑上前眨巴着真诚的双眸关心道，刚刚医生说你是因心悸过度导致突然晕厥的，体温还一直升高，多亏我一直用冷水帮你擦拭上半身来降温呢。说话的同时不安分的手指游走在男人结实的腹肌上，程总连忙慌忙地推开女人的手，我知道了，剩下的我自己来就好了，你可以先回去了。然而江青离却偏偏不听话，反而猛地一下将人按回到了床上，还俯身将男人压在身下，医生说你必须卧床休息才行，陈助理特地留我下来照顾你的。程总闻言羞愤地攥紧了拳头，很好，陈理，未来十年的奖金都别想要了。听到杰森博士同意合作的消息，男人微微一愣，猜想难不成是他一个人谈成的吗？趁男人思绪紊乱之际，江青离再次抚摸上男人结实的胸膛，突然他用鼻尖轻轻触碰了下对方的鼻尖，空气瞬间就像被加热到了天花板。程总要不然奖励下我吧，让我帮你把剩下的地方擦完。说完他的手顺着男人紧绷灼烫的肌肉线条一路向下游走，此时男人目光深沉闪亮，却熏染了浓重的情欲。他竟然主动跑去诱惑仇人的未婚夫，第一次失败，第二次又失败，第三次又失败，这次他决定干脆直接来点猛料，顺着男人紧绷灼烫的肌肉线条一路向下游走。此时男人目光深沉闪亮，却熏染了浓重的情欲。就在他的手即将滑入的时候，程总突然一个机灵，猛地按住他的手，还厉声告诫他老实点。然而江青离却丝毫不怵，反而笑得更加明媚。见女人动作熟练，程总立马想到他肯定不是头一回做这种出格的事，一想到他之前的那些男人，此时男人的胸中瞬间涌起一股无名的怒火，咬牙切齿地质问道，在我之前你还用这招搞垮过几家公司，可江青离又不是真的傻白甜，与其说谎被拆穿，还不如坦白说只做过彩妆导购员。显然程总压根是一个字都不信，一个导购员怎么可能会有能力独自拿下专利合同。话音刚落，一滴冰凉的泪水啪嗒一下滴落在男人的手上，程总顿时一怔，抬眸只见江青离白皙的脸颊上挂满一串串的泪珠，还一股脑噼里啪啦的大声哭诉道，原来在你的心里我就是一位靠身体上位的女人，你知道为了这次会面我没日没夜的背客户资料，还费尽心思的挑选礼物讨客户欢心，刚刚为了照顾你我连衣服都没换，路上还被冻个半死。他越说越激动，眼泪也越流越凶，程总顿时慌得愣愣的，心慌意乱之下不知道说些什么，正准备道个歉让其不要再哭了，但江青离竟然率先边哭边往外跑，完全不给对方道歉的机会，因为人只有愧疚才会时时挂念着。随着一道重重的关门声，程总顿时无措的像做错事的小孩一样，心里七上八下的，满脑子都是那哭得梨花带雨的小狐狸精。踌躇了片刻，他
他烦躁的低声咒骂了一声麻烦后，连忙拎起床边的西装外套，大步流星的追了上去。他一路追到大楼门口时，竟然远远的望见一名男人正帮江庆黎披上外套，还摸了摸女人的脑袋瓜，眼神温柔，举止亲密，就像一对亲密的情侣。随后江庆黎居然还随男人上了车离开。程总顿时脸色一沉，气愤地攥紧了手中的外套，看来自己一直都小看了这只狐狸精勾引男人的手段。他当即很是不爽地拨打了陈助理的电话，吩咐其尽快帮忙查一个人的详细资料。某高级酒吧包厢内，程总一杯接着一杯不停喝着闷酒，好友见状忍不住调侃，是不是跟夏真乔吵架了呀，女人嘛哄一哄就好了。可他的心情却更加烦闷，心想若是夏真乔自己才懒得理。一杯结束，他直接重重地将酒杯砸到桌上。就在此时，他抬眸突然瞥见唐一阳正意气风发地推门而入，有些奇怪，还在出差的人怎么提前回来了，我工作上的事情都已经搞定了，就改签提前回来。唐一阳回答的有些不好意思，明白人一想就知道这恋爱脑十之八九是为了女朋友。众人纷纷起哄，让其把那清纯妹子叫出来，好让哥们几个好好瞧瞧。而唐一阳干脆大手一挥，得意的宣布，今天太晚了，明天下午我做东如何。话才刚说完，程总忍不住意味深长的瞪了一眼傻外甥，阴阳怪调的调侃道，是晚了，这会儿人家身边说不定不缺人呢。他竟然被男友的舅舅突然一把按住，还被扑倒进车里准备玩的士摇摆。靠，这什么情况，之前他主动诱惑男人都失败，现在他什么都不做，男人反而主动跑到他的玩，不对，他的身上来了。这也正好验证了刚刚程总自己说的那句，这么晚了，说不定江青离身边不缺男人照顾。话音刚落，包厢内的气氛顿时一致，而唐一阳瞬间被这阴阳怪调的讥讽气得火冒三丈。恋爱脑可不允许任何人说女友的坏话，然而程总却只是烦躁的蹙了蹙眉，半点道歉悔过的意思都没有。为了一个女人，舅舅跟外甥大眼瞪小眼之时，还是好友立马跳出来插科打诨的缓解气氛。唐少消消气，消消气，你舅舅他喝多了。然而唐一阳堵在胸口的气还没消下去，程总竟然起身走到对方跟前，还居高临下的冷声告诫道，那个女人不简单，小心玩火自焚。听听这话，这简直是怕外甥被气得不够饱，还继续火上浇油。唐一阳这下彻底坐不住了，冲着程总离开的背影大肆嚷嚷着，小黎不是这样的人，我现在就让他过来证明给你看。而离开包厢的程总心情却是愈加的烦躁，干脆就坐在一楼的清吧继续喝闷酒。他端起酒杯的动作突然一顿，随即视线不自觉地移到桌上打开的手机屏幕上，只见手机屏幕上赫然显示着一个男人的资料，是今晚来接江青离的那个男人秦书赫，一位儒雅成熟的未婚单身大学教授。他立马联想到唐一阳一位年轻有钱的花花公子，加上自己一位成熟的老男人，江青离这只狐狸精居然同时吊着三个不同类型的男人，难不成他当自己是在玩集邮吗？一想到这，他瞬间涌起一阵怒火，突然发狠了似的将手中的酒杯砸到台面。此时他耳边忽然传来一道清脆的声音，帅哥一个人吗？他顿时微愣了 0.01 秒后，立马扭头一看，只见一位金发美女正笑盈盈地凑上前，论脸蛋身材丝毫不比江青离逊色，可他却从眼底流露出淡淡的失望，就连自己都没察觉到。但是在男人微愣之际，金发女则偷偷在男人的酒杯中丢入一颗药丸。此时程总的心情已经烦躁到了极点，丝毫没注意到这个小动作，只是黑着一张脸让其滚蛋。金发女从没见过这么不识趣的男人，真怀疑这男人是不是弯的，于是气呼呼地转身离开。可没过多久，程总一杯酒下肚后，身体竟然像被点燃了似的燥热，渐渐的就连视线也变得模糊了起来。他立马反应过来，刚才那女人居然给自己下药，该死，若真是这样的话，他的同伙一定埋伏在附近准备堵自己。为了让自己保持清醒，程总把心一横，直接砸碎了酒杯，借着碎片割破手掌的疼痛，他勉强保持着最后一丝理智，晃晃悠悠的大步离开。就在这时候，江青离恰好从的士车上下来，他还在纳闷，都这么晚了，唐一阳干嘛还叫自己来酒吧。然而他抬眼的一瞬间顿时一愣，只见程总正晃晃悠悠的从酒吧走出，脸颊还泛着很不正常的潮红，而且男人的手掌正在流血。江青离见状心想，这大男人不会又要晕眩吧。他愣愣的处在车旁，还在考虑自己是视而不见的擦肩而过，还是要笑笑的上前继续热脸贴冷脸。可没想突然程总一个箭步冲上前，将他壁咚到车门，一股从女人身上散发出的甜美馨香瞬间直窜入鼻尖。男人逐渐放松了紧绷的自己，决定追逐欲望的本能，于是他顺势将人扑倒进车后座。不要说江青离被吓了一跳，就连见惯奇怪场面的司机大哥顿时被惊掉了下巴。忽然程总大手一挥，扔过去一打钞票，喘着粗气下令其下车。虽然江青离是想诱惑程宇，可真到这时候毫无经验的他顿时又惊又怕，同一时间脑子飞速运转了一遍，结果就是无语，那些狗血剧里压根没有这段的士摇摆啊。他竟然胆大妄为的威胁男友的舅舅负责，我不行是吧，没关系，他还可以摇来男朋友看看他是怎么被一本正经的舅舅缠着玩的士摇摆的。虽然程总被人下药是事实，可他是被扑倒进的士也是事实。忽然程总大手一挥，扔给前排司机一打的钞票，喘着粗气下令其下车。不要说见惯奇葩场面的司机顿时被吓到，就连江青离这只小狐狸精都想当场射死算了。然而他转念一想，这可是挖仇人墙角的大好机会，
于是他尴尬的示意司机下车抽根烟再回来。待人下车后，看着男人渐渐的眼神变得迷茫而又沉醉，脸颊还透着可爱的红晕，江青离心里瞬间有种说不出的痛快，这种拉高冷之花跌入怀里的快感谁懂谁懂。见男人雾气蒙蒙的眼神像是在哀求着什么，他明明心知肚明，却偏偏不让其这么快如愿，谁让他之前主动诱惑了那么多次都被拒了。男人他要，面子他也要。只见他纤细的手指轻柔的打圈，抚弄着男人滚动的喉结，紧接着一路顺着滚烫的肌肉向下，刻意放慢速度的解开衬衫纽扣，然后就是突然扑通一下倒在车座上，就没有什么然后。急死男人程总实在是忍受不下去了，突然一个炽热霸道的吻压在他柔软的唇上，极尽挑逗和缠绵的在他的口中搅动着，一直持续到窒息的前一秒才恋恋不舍地挪开。男人充满欲望的呼吸声深深浅浅地搅动着车内暧昧的空气，才刚缓了两口气，程总就立马控制不住地低下头咬上了他的细颈，去他的恪守礼教，去他的道德绑架。男人此刻只想放开自我，追逐着真实内心欲望的本能。就在此时，江青离的手机铃声忽然打破了车内暧昧的气息，他捞起手机一看，来电的正好是男友唐一阳。一听到大外甥的名字，程总瞬间不自觉的身体一僵，脑子瞬间清醒。既然事情已经发展到这不可收拾的地步，现在只能让江青离尽快和外甥分手。可这个结果并不是江青离想要的，他要程总先和仇人夏真条分手。话音刚落，程总立马无奈的抽身穿上衣服，没有隐瞒也并不解释，只说让其开个价。然而小狐狸精竟然熟练的秒切成可怜的小白脸，人家可没有谈判的经验，还是让唐一阳过来帮我谈个好价钱，用最委屈的口吻说出最强势的威胁。程总果真急了，猛地一把将人揽过，霸道的吐出两个字，不许。江青离却得意的笑了，更肆无忌惮的来个反客为主，突然将脸凑近，逼得男人不得不向后仰。学长你说不许什么？是不许我这样吗？说罢他的手竟然顺着男人紧绷的大腿肌肉向上游走，看着他沉醉而诱人的表情，男人复杂的神色在眼瞳中一闪而逝，极力想抗拒却又抗拒不住，最终只能败给了一个绵长的吻。而另一边，唐一阳正因女友不接电话而急得直跺脚，恰好望见一位司机正处在角落，于是恋爱脑一热，立马掏出2000块大钞让其载自己一程。靠，今晚什么情况？怪事一件接一件啊！司机刚刚才平复的老心脏顿时被钞票砸得狂跳，随即甩了个你懂的眼神解释说，车上还有客人在蹦迪呢，这你要问客人完事了没？好，我问就我问。说完唐一阳就朝司机指的那辆的士车冲去，但是当车门被打开的一瞬间，他顿时震惊的瞳孔一震，自家傻外甥的女友，一朵清纯的小白莲竟如20级台风过境般大胆，肆意挑动着他常年紧绷的神经，疯狂冲击着他循规蹈矩的理智。程总不得不承认，他第一次在女人面前失控了，不仅仅是因为药物。然而在唐一阳打开车门的一瞬间，他顿时惊呆了，这是天塌了还是世界疯了？居然会是舅舅，那个洁身自好已经订婚的舅舅，而且那女人还被舅舅很是宝贝的揽在胸口，就像生怕被人看了去似的。滚！好的。听到程总的低吼声，愣愣的唐一阳这才反应过来，连忙砰的一下关紧了车门。此时舅舅的好友肖少也跟了出来，还正奇怪唐少怎么处在的士车旁不上车。就在此时，程总从车上下来，一如既往高冷的脸上双眼格外泛光，鲜红的口红印从黑色衬衫的领口探出，明显出卖了他刚刚在干的坏事。而司机则屁颠颠的迎上前，先生你终于完事了呀。程总立马正了正神色，让其先把人送回去。待司机走后，唐一阳吞吞吐吐的正准备询问女人的身份，然而抬头一触及舅舅那别多问的眼神，刚滚到喉咙的问话立即换成了我懂我懂，小舅放心，我绝对不会和乔姐说的。说完他还十分热心的交代萧少千万不要多嘴，谁想程总竟然冷冷的丢下一句随便，这副无所谓的态度直接让萧少双眸一沉，在心里暗暗为女神叫屈，于是控制不住的警告其不要再有下一次，千万千万不能伤害到夏真乔。程总却懒得回复，而是径直转身离开。望着两人离开的背影，萧少眼神不悦的眯了眯，不对劲，非常不对劲，程宇不是会冲动的人，那问题就在车里的那个女人身上。而另一边，江青离洗了10遍的澡后，正在刷第55次的牙，他不喜欢看到自己身上的印记，更讨厌刚和唐一阳发短信说分手的自己。忽然唐一阳的道歉电话就杀了过来，听到男人噼里啪啦的道歉声，小离对不起对不起，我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我不该这么晚了还叫你出来，我们不要分手好不好。江青离心底瞬间涌起了深深的愧疚感，但很快就被他强压了下去，唐一阳我们不合适，不论是身份还是家庭背景，我们都悬殊太大了，我不在乎，真的小离，我喜欢，我真的喜欢你，求求你。不等唐一阳把话说完，他把心一横，径直挂断了电话并调成了静音。说到底他还是伤害了一个无辜的人，现如今他竟然变成了自己最讨厌的女人，虚伪做作阴险狡猾的渣女。若姐姐还活着看到他这个样子应该会很失望吧，毕竟姐姐是那么的真诚阳光善良，可这么好的人为什么要死得那么惨？夏真乔，逍遥法外的罪魁祸首，还有那些帮凶们，他一定要拉这些人下地狱。那一丝的愧疚感瞬间淹没在愤怒的复仇之火中。第二天一大早，手机就一直嗡嗡的响个不停，
他努力睁开朦胧的睡眼，一看99家的来电和短信都是来自唐一阳的，唯独最后一条短信是一个陌生号码。我是市交警队的，你的朋友唐一阳出了车祸，昏迷前一直喊着你的名字，请尽快来一趟医院。他大脑瞬间惊醒，心底泛起了一丝恐惧的凉意。